那阿健，我告诉你，我最近去参加小学同学会啊，超无聊的啦。为什么说啊？有你在的地方一定很无聊。拜托，我是嗨咖王，好不好？我告诉你，我们今天来学超嗨的暖场桌游。欢迎收看《酷酷兄弟》。今天我们要来玩桌游了。你知道，有时候跟朋友聚会，常最怕的就是冷场啊，没东西玩，很无聊，坐在那边喝东西啊，不知道要干嘛。找朋友来家里，永远都只看电视，牌，干嘛做一些比较无聊的游戏。所以我们今天请来了我们的前辈大前辈，一位叫做 Junior， 一位叫做金宝山，欢迎！大家好，你们好。嗨，今天两位啊要来教我们玩桌游，是不是？是。两位平常会玩桌游吗？这个有的时候真的是拍戏空档太无聊的时候，真的会玩一下桌游。没错，而且我们才是嗨咖，你不是嗨咖，因为感觉你不够嗨，我们才是嗨咖。调一下音量好不好？要把音量调低一点。所以今天两位要来为我们介绍是哪两款桌游呢？是，那我先介绍，我要介绍的是这个叫做 Speedo。这个是我在那个我出国的时候，然后工作中间很大空档的时候，我的经纪人教我玩的游戏，非常好打发时间，纸牌类型吗？而且道具就只有一个纸牌而已。哦，就这么简单 ？Speedo， 它跟 Uno 一样类型啊。没错，就只需要牌而已。要玩玩看嘛？当然。来，这个游戏呢是2个人玩的。首先，所以那我们两个先走了。哎，不是，没有，你们2个玩，那我先走。我刚一出来就走了，干嘛这样？但其实这个游戏也可以自己一个人玩，就是。哎呦，你们都可以懂。不是，拜托，我差点要说左手跟右手猜拳呢。先仔细看这个牌，它有每个都很多不同的颜色，有蓝色，你只要拿到时候我们开始玩的时候，是只要是一样的东西，一样的，比如这是钻石，一样的钻就可以放，或者是一样的字数、一样的数字的也可以放，一样的颜色的也可以放。好难，我现在已经开始有点乱。动脑筋要很快哦，比如这张牌是可以丢这边、丢这边、丢这边都可以。哎，都行哎，真的。都行。对，钻石，同样数字，同样颜色，同样颜色。然后呢？要动很快，要动非常的快，1分钟以内就可以玩完。哦，这么快啊？没错，1分钟之内。这个要动得很快的脑子。好，首先呢，把牌分2半。所以这最多就是2个人玩就对了。2个人玩，对。但是你可以在家自己1个人玩也可以。了解。太孤单了，你们2个一起玩。然后手上先抓5张牌。先抓5张牌。对，先抓5张预备牌。哎，也可以看，也可以不看。好，接下来1人丢1张到你的前面。嘿，丢完。好，接下来手上的牌就可以丢了，一直出完这5张之后，就立刻再拿，看谁先把你眼前这个眼前出掉。一次是拿5张还是拿？一次拿5张，你也可以拿1张，但是5张是一个大家最快的方式。好，准备开始。好，开始，现在。红色3，黄，2，3，钻石5。好，再来。刚刚他好像放错，我有放错吗？没有放错，钻石啊！哇塞，我是没有把牌洗干净，真的好快啊！什么啊？1、2、3、4、5。哎，不是，这有点难呢，棋子。我感觉你怎么嗨不起来了呢？不是，脑筋是吧？棋子，翻棋子，有了，你给我棋子了。黑色，2个，3、4、5、2。等一下2，我看到2了啦，你不要吵我好不好？2，哇，这里没有，我要再拿哈。黄色的5，房子没有房子，绿色。我大概懂了，是不是已经抽完了？是看到了啦。红色到底没有了，全放，要全放。1，哎，我的也行啊。你不是跟我同一国的吗？反应类的游戏你真的没办法，没有办法，完全没有办法。刚刚我还帮他2个人还帮他，打不赢1个人，真的是他这样算厉害了，毕竟对不对？遇到我从来没有赢过的。这就要早说嘛。对，不如这样子好了吧？不如这样子，你说金宝山，看他要先比一场，来看看是不是我资质真的这么差，好不好？好，宝山加油！啊，请多多指教，来。硬汉的握手，指教我这个温柔一点，太温柔，太温柔，太温柔，这样可以吧？好，开始，行，你洗牌，我洗牌啊。这个我们讲求公平啊！你不是学过那个很酷的那个洗牌吗？玩一下，弄一下。好，这怎么好像一点洗在哪里？来，这一半是你的来，稍微切个一半就可以，差不多，在这里玩。好，我们在这边玩，拿5张，先抽一张牌出来，然后都绿色。3、4、5。我怕一个东西发生啦，就是你的牌跟我的牌可能会太近，
所以我们等下丢的时候要小心哈。到底这么坚持这句话？小学生是不是超过线了？对，不可以越我的线。好，准备喽。不开心，要开始了吗？反应类型的强项 ，Go！ 挡啊！哎，好行哦，可以黄双，都放别人家里耶。哎呀，再继续拿，3个人，好紧张。爱心啊，爱心，钻石。哎呦，来，钻石，哎，颜色都可以，颜色一样也可以丢。哎，挺厉害的。1、2、1、3、4、5，抽牌，1、1、5，黄5，红，旗子，丢旗子，黑色，旗子，哎，星，没星了，绿色，哎呀，好，不管在哪，蓝色，不管了3，树，5也可以，同样的颜色，气球，对，哎，在哪？黑色，3。Come on， 5张全部拿起来了，4，快丢完了，好，接上，房子，气球，紫色，是不是？接到。不跟你玩，生气，干嘛生气？好气啊你！我让你的，对，因为好紧张，因为这是我介绍游戏，不是你介绍，你平常比较没有玩这个，所以你平常玩的是什么？我玩的是诺亚方舟。对，所以你常常坐船出去，跟着动物一起。不是，我平常很无聊的时候会跟家里人玩这个。哦，这也是桌游来着哦。没错，这个好玩的啦，好厉害哦。这个是什么？这可以跟家人一起同乐，可以啊。最多可以几个人玩？4个人一起玩。哦，我们今天刚好在场4个人。这个东西是要怎么玩啊？这就是那艘船吗？诺亚方舟，传说中的诺亚方舟玩法，这个很简单。我们这样桌上这有50只的动物，牌也有50张，对不对？然后我们就比如说我们2个人玩的时候，我们1人抽1张牌，有没有？这上面有什么动物？美洲象。哦，有没有？我们就拿这个美洲象把它放上去。哎，不是美洲象啊，美洲獾，我想说美洲象也是程度不好 ，sorry，别这样，OK 的，可以。不是，如果这样跟家人说，哎，这是美洲象，这个也可以糊弄过去，而且可以啊，对不对？我们就要摆上去，要摆好。有那种平衡的感觉。它每个重量不一样，美洲象，这才叫美洲象。美洲象比较重，你可能放比较小心。真的有美洲象这种物种吗？我们如果把它放上去的话，它掉的话，就我放的话，动物就是我的。所以是掉下来多少只，掉下来才算数吗？对，掉下来多少只，全部就是。越多越好吗？越多就是越输，越快清宫你就越赢。哎呦，当如果牌不够的时候，你动物有很多的时候，那个输家的时候就自己选，直接拿自己的动物，看你要放什么，看你要放什么。不如这样子好了，我们4个人来玩一次，可以，好不好？来洗牌，我这次不会让你。好凶啊，太凶了啦！这个是感觉问题，对，我不介意所以尴尬。好，来，有一种。那就分4份，布袋戏4份。好，那分4份，意思交给我吗？你要再洗牌吗？我洗吗？对，你洗。这我可厉害了！哎喂，不要乱弄啊！刚刚发生什么事情？为什么会有这种状况？你要是把痛苦为什么要做这个事情呢？他在偷洗，没有问题了。没有，是有问题的人，不要跟我坐在一起啊！洗的差不多，就是这样子。好，洗太干净了。来喽，大概切个4份就好了，好不好？你先切一半，先切一半。对，有没有学过数学？这边再分一半。好，我们的好像有点少哎。行了，差不多。哎，我怎么有点少？你会不会太少了？其实每个人都差不多。这样可以。那我们从 Junior 先来。Junior 先。对。是什么？斑马。美洲马。喂，不要去亏我好不好？所以我这个牌拿就放旁边就对了。好，用过就放旁边。斑马不是这一只啊，那是大象。你认的斑马是那个？对啊，来。所以斑马到底斑马有重量，所以它不能放太边边，对不对？斑马到底是白底黑皮还是？你看不出来吗？它是白底啊，白底黑皮啊。哦 ，OK。汉堡餐，换你。我刚突然沉思了一下。黄鼠狼，猥琐。黄鼠狼是哪一个啊？前面那一只。我看到，这一只。而且还要学会认动物啊！哦，这个是狗。这个小只的要放比较中间一点。来，换。哎，火鸡 ，turkey 啊，火鸡在这是火鸡嘛，对不对？这是火鸡，而且长得有点不太一样。感觉火鸡就很小。哎，小心！没有那么重吧？吓到。
我抽到的是小猫熊、小熊猫、小浣熊猫，我看一下长什么样。OK， 小浣熊，中文这个写小熊猫啊， raccoon， 挺可爱的。会讲英文啊？哦，那上面有写，还有注音。哇，哎 ，easy， 没事没哇塞，事。他就这样放到那边，玩游戏当然要比较刺激一点，这才叫做小熊猫。赶快名给好不好？小熊猫哦，小熊猫在这里。它就是长得一样，这样子，我这个放过去很危险，这样很危险的哦，很危险的哦。哦，这个有。所以我想问一下，如果这一回合是 Junior 在摆东西，可是他往这个地方倒，不是，还是算他，还是算他倒就算。受感。狮子，万兽之王啊！狮的这有重量哦。这个摆上去上面就被吃光了吧？你要把它平衡回来，对不对？这感觉是老手。太重，老哎，没掉，这样也不算，要下来才算，要下来才算，要下来才算。穿山甲，有点紧张啊！哎，这是鸭嘴兽，这个很硬的动物啊，这应该 hold 得住吧？哎，等一下，这只不是后面那只才是穿山甲吧？最后面那一只啊，很烦呢，到底它是什么？对，那这是什么食蚁啊？类似不管它的东西啊，这些动物长得小小都一样。对，没错。哎呦，我开始觉得这张船有点危险了。换你哦。哎，我抽到的是食蚁兽，好了，食蚁兽总该是这一只了吧？是这一只嘛，对不对？为什么你还是我是穿山甲，还是食蚁？到底回来嘛？不一样，是这一。为什么我们搞不太懂？没关系，好，随便意思就好。它是食蚁兽啦。再换一只。认不清楚，行，好蠢的。再，换你。好，球鱼，原木球鱼的球鱼。哎，中文不错哦。对，这个长这个样子吧？一个哎，戏剧是长这样子，没错。剧本，这个好难怎样？好难找。放，换。你可以放在那个斑马身上啊，叠上去吗？对啊。哇，这个好危险，这个其实很好玩。他玩的好保守。鸵鸟，哎，鸵鸟这个应该鸵鸟不会有问题的吧？我也认错了吧？不会有问题。哦，放在这种地方。那个就算是他的。一只而已，还好，没有全部倒。这个还蛮。无尾熊。说真的，你有看过无尾熊这样子站吗？有啊，是没看过。它会吃尤加利叶树。为什么都是在树？哎，很可爱，没有在动。哎呦，你们玩的好保守哦。小灵猫，小灵猫长什么样？小灵猫哎，有豹纹的这个，对，有点像是会通灵的猫。这个小朋友玩很好哎，对啊，可以。这个游戏其实适合3岁到6岁之间。哦，好，轮我喽。但智商3到6岁也可以玩，玩。所以我们大家都是智商都3到6岁，所以大家一起输的那个人就是3到6岁，就是3岁以上。OK，好危险。斑马，这里。哎，怎么都没有抽到大象？最后一只斑马上去了，很危险。大象去哪了？对啊，我觉得大象上去应该会很精彩。大象呢？该出来了吧？浣熊。这个吧？对，刺激一点嘛，就往边边走嘛。太刺激了吧！直接用摔的。哎呀，快了！你收集很多动物哎，你平常是动物收集家？没有，我不喜欢。其实可以讲说你家开动物园就好，也可以。动物收集家，我家也有动物特别，没错。好来，球鱼，就刚刚有拿到的那个东西。所以怎样才算输啊？我们是不是已经有个结果出来了？差不多了。现在这应该算我是应该就算他输了。收卡，所以我们其实差不多了，是不是？对啊，差不多了。好啊，他是最冠军了。冠军是谁？哎，我们来看谁的牌最少。你不用，因为你好多。1、2、3、动物都是1、2、3、7、8、9、10，我有7张，10张。我只有5张。我们同队，yes。他可以同队啊？我们什么时候组队的？不是来宾队一组嘛，对不对？对，来宾队一组，有这么一回事啊？当然，耶！好了，今天介绍的这2款桌游，不知道宝宝们还有没有兴趣呢？如果有兴趣的话，你可以上网找一下这些简单又可以嗨的桌游，也可以跟朋友一起玩，不会这么的无聊了。一个叫诺亚方舟，一个叫 Speed。不会在家里只会看电视打 PS3，该玩玩桌游，让眼睛休息一下了，是不是？好，谢谢 Junior， 谢谢金宝山，谢谢。希望大家喜欢这集episode，如果喜欢的话，不要忘了在左下角喜欢，在左上角订阅，学订阅频道，去跟着明动态。我们下期再见喽 ，See you guys，拜拜 ，See you guys。